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我今年19岁。Hello Hello， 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这个我今年14岁，我13，别人说我20呢，操，我说人了吗？妈，硬生生的给我提高了10岁，大了10岁，整整10岁。我还是个6年级的小学生而已，说我23，就离谱。那个什么，铁子们，我这个声音就他妈特别像个小学生。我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啊，我今年22了。